主料生菜400克，辅料蒜3到4把，酱油生抽20到30毫升，芝麻香油10毫升，生菜洗净滤干水分，调酱汁，蒜瓣切尽可能细的末，放到一个小碟里，加入酱油芝麻，淋上香油，放一边的油锅里加1000毫升水烧开，把生菜放入开水中焯一下，这个过程根据个人喜欢，想吃爽脆的焯20秒钟就可出锅。因为生菜本来就可生吃的，我怕生吃不太干净，焯水1分钟，所以有点熟过了，捞出来装盘，利用锅里剩下的开水架上蒸架，将酱汁小碟放入锅里蒸2到3分钟，关火，最后将酱汁淋到生菜上即可完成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